把冰淇淋还给我，接电话呀！心跳交换你。喂，你快来医院，医生说冰淇淋快不行了。怎么样了？你总算来了，冰淇淋越来越严重了。能用的方法都试过了，我现在无能为力了。你的意思是，让我们给他转院吗？我跟你说实话，他现在各个器官都在衰竭，你换到任何一家医院，都不能改变这个事实。我现在的建议是，安乐死。安乐死？不，我不同意。没有其他选择吗？我这只是一个选择，决定还是由你们来说。我同意。你凭什么同意？你们商量一下吧。你看看他现在多痛苦啊！既然已经救治无望了，为什么不让他早点解脱呢？你是要夺走他最后的时光吗？这是他最痛苦的时光。你怎么知道他是痛苦的？他也许是在用这个时间跟这个世界道别，他也许是舍不得离开，所以还在坚持。不管是什么原因，这都是他自己的选择。他根本没有选择，而且他也不会讲话，他没办法告诉你他究竟有多痛苦啊！我看得出来，他舍不得离开，他希望我们还能救救他。那这样吧，我去找医生谈一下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更好的办法。冰淇淋，没事的。接电话，接电话呀！顾川，你把冰淇淋还给我，接电